大家好，我是秋平，我现在在榆木寨，这里属于山阳关，非常惊险的一个地方。我从上面走下来，大概花了1个小时。现在我们不看这个山阳关，看其他的地方，就成为崖居。就打个比方说，这个是悬崖，下面有个洞穴，洞穴里面有人居住，而且呢，世代传承下来，听说有几百年。现在我们去看一下，现在里面还有人居住啊，到时候跟他们聊一聊，探索一下。现在准备走。叫做岩壁居，就是在岩石的下面，也是在悬崖峭壁的下面。其实呢，我是比较喜欢看这些山洞。我在湖南也看过这种洞穴人家，然后在牟道镇的另外一个村也有。其实牟道这边好多这种崖居，大家看到没有？这里就是悬崖峭壁，从这里一直走过去就是了。我是比较喜欢走这些山洞，因为这也是一种文化。湖南洞穴人家那里还开了农家乐。哇，大家看一下，我头顶就是巨大的石头，看到下面没有？就是一个大的山谷。对面好像是重庆。哇，这里好多这样巨大的石头。其实我就非常佩服他一点，也是非常想不明白的。你说独木寨上面这些都是悬崖峭壁，它这些石头是怎么搬下来的？大家知道不？我是想象不出来啊，因为这样一块巨大的石头可能都上百斤呢。因为榆木寨整个面积大概是6平方公里，那里面呢是不通车的，所以这些石头估计也是当地人一块一块搬下来的。这里以前是不是有居住的人？那个崖居就在前面，快到了。这里好像还有好多人养了牛啊，那可能他现在在这里搞养殖。我网上看资料说，这个地方就剩下一户人家。已经到了路口这里了，这个是风车，大家应该见过了，我也给大家介绍过好多次。我应该算是第3次来崖居，第1次在湖南，第2次是在湖北，第3次在榆木寨。看这个墙壁，这里好像上面还有一些养蜂的。现在继续往前走，不知道还有没有人居住。大家看到眼前这里有一块破损的地方，好像是去年有石头，就是下雨啊，然后导致这个石头摔下来，就是把这些房屋可能砸碎了一点。后面好像在旁边重新修了，但是现在不知道人在不在。它这些地方估计也是上百年时间，经过很多人10几代人慢慢的建成这个样子的。我刚才在榆木寨上面听人说有人居住，但现在好像看不到哎。这里呢，就是去年听说砸碎的，然后上面这些黑的是什么？就是当时这个地方是厨房。看看，破碎的比较严重啊。那个是梯子上2楼。那这个房子都建得比较早啊。这里是榆木村，也是属于牟道镇的地方。那这个可能是后面重新修建的，好像也是去年修建的吧。我们看看里面，这个是不是崖居啊？房屋就建在这种石头的下面。看看有几个房间，我感觉现在好像没住人呢。这个人都搬走了吗？我刚才在上面听说还有人居住，但是看起来是没有人现在。哦，应该现在是没有人居住，那可能是不是都是上面居住的？可能是因为上面那个倒塌了一点，然后后面可能就是没人居住。大家看看这个地方，崇山峻岭的，这个应该算是在悬崖的底部了。你看看这个悬崖高不高？非常陡峭的一个地方。我们刚刚看到房子是一家的，但是按照资料讲，
在这个悬崖下面，你看看这里很多洞穴，以前是有很多居住的人。听说在几十年前，最多的时候，整个这个悬崖底部这里大概居住的人是120余户。那算起来，估计有700-800人在这个底下居住。后面呢，就慢慢的都搬迁走了。在之前，只剩下一户人家在这里居住。但是很可惜，今天没有碰到，不知道是不是也搬走了。仔细看一下，这块面积还是挺大的。之前动员大家一起搬到上面去的时候，基本都完了，就这一家没有搬，因为他觉得这个是世外桃源，这个地方很好。其实，在榆木寨，在这个悬崖上面半山腰也居住了很多人，其实也等于是悬崖一样的，也是不通公路的，就是走的那小石板路。网上看到新闻，就去年前面那个地方坍塌了，后面呢不知道是不是还是不愿意走，就在这个地方重新新建了，因为看得出来这个是新建的痕迹，两边的不一样的。但是现在可能是不是干活去了，还是说他晚上不在这里居住，白天可能只是在这里中转一下，因为看得出来没有人居住的痕迹。我网上查了一下资料，按照说法，这个地方就是崖居，大概是200年前就开始有人居住了，也就是说从清朝开始。如果按照200年算的话，传承也差不多有10代人了，也是挺悠久的。那也就是说，10代人200年居住在这个地方，不愿意搬走，因为确实也看到一些资料、一些图片，去年这里还有人居住。尽管说这个地方住起来是世外桃源，风景很好，空气很好，但是呢，确实不方便。从这里到榆木寨上面，就是去采购东西的话，反正像我爬上去可能要2个小时，如果是当地人，他们可能要走1个小时，就是非常不方便。那么最开始是什么人来这里居住呢？无外乎2个原因，一个就是当时条件有限，在上面盖不起房子，就来这样洞穴里面居住，然后后面条件慢慢好了，才把房子建设起来了。另外一种呢，就是我们说的躲避战乱，那么其他地方都打仗，他来这个地方呢，可能就是躲避了，那么后面就在这里传承生活下来了。但是不管是哪种，都佩服他们在这样的地方能生活这么久，因为确实是非常不方便的。这一块不知道是干嘛，但是这个水缸应该大家见过了。我很好奇，它这个是怎么挖掘的？在这个恩施利川这边，好多这种水缸啊，包括人鬼同屋的地方，还有其他的地方都有。基本以前可能存水都是靠这个的。我们再这样看一下，就是非常可惜啊，现在这里人不知道去哪了。房子是新建好的，但是人不在这里居住。这个大家应该见过吧？这个应该是当时有一个洗水池，然后可能是在这里洗东西。看到那块巨大的石头没有？就是从这么上面掉下来的，所以呢，下面把它砸掉了。所以我也搞不懂这一户人家现在是搬到哪里去了。因为网上看资料，那位大叔大概是50岁，还在这里养牛，还在这里居住。因为看资料是能够看得到的，但是现在的话，不知道去哪里了。有知道的说一下。也就是说，10代人200年居住在这个地方，现在不知道搬到哪个地方去了。那这个穴居我们就基本上看完了。现在找不到人，如果找到人能跟他们聊一下还行，因为在上面他们说现在还有人居住，但是走下来感觉有点失望，而且相对来讲的话，他这里的房子呢比较简陋，没有我们在其他地方看到那个崖居啊，就是这种洞穴人家那么豪华，相对的豪华啊。